土豆穿不穿都知道你黑土豆。哎，太坏了，你们天天的。这是要变白了。对呀，哎姐姐，每天穿袜子呀，坚持穿袜子，到时候我的脚就白回来了。没有，这个袜子是香的。今天下雨，是的。今天就是昨天晚上和下到今天早上，刚停没多久。我的脚是土豆味道，我的脚肯定是土豆味的，本来就是小土豆嘛，对不对？看一下房子，可以的。哎呀，我妈妈在这里。天气冷了，现在都穿外套了。老公，你好一点了没？老公，你好一点了，好一点了，哥。可以啊，等会我们去看亲家母嘛。亲家母在干嘛？对呀，土豆泥开播了，土豆泥开播了。冷还穿拖鞋，这不就有袜子吗？啊，袜子穿上就不冷了。全网都知道小土豆不洗脚的。中午好呀，渣男哥。木工在找。国内的不好找，但是慢慢找嘛，肯定能找得到的。以前喜欢看阿珍，现在喜欢看亲家母，没关系呀，这个很正常的呀。看轩轩的很正常的嘛，不管我们吃啥都一样，看什么都一样的，看腻了就不想看了。对不对？这是一个道理。轩轩的好看，轩轩的好吃。你们才9点多，应该是早上。早上、中午都差不多了。房间有点小，不小的哥，不小，很大的了。从那个地方到这个地方很大，这样子，挺大的哥。不知道我的脚怎么回事啊，好痛啊！可能是今天没干活，真白会白。是什么东西啊？我们这边没有。没事的，无所谓了，白不白没关系。小土豆穿袜子，没人能看得到的。今天下雨嘛，昨天晚上下雨到刚才，然后呢休息，不知道下午要不要弄，不知道下午要不要做。发电机丢了吗？怎么可能丢啊，大哥！发电机这么好的东西。小白都不知道跑哪去了。什么？你来给我干嘛？等几个月就可以，对，可以住新房子了。下那么大的雨，昨天下的很大的雨的，后面没问题的，后面没问题，大姐们放心，没问题。你中国爸爸特别辛苦，他想家了，想回中国了，肯定呀，肯定都想。很辛苦的，我姑父，包括我姑父也是一样的，都很辛苦。比较做房子太难了，太慢了。不是慢，没办法，难嘛，太难了嘛。出后面的那些情况嘛，然后又在处理后面的情况。如果后面的那个地没有塌方的话，那早就弄好了，早就很快的。只是说，就是后面的地。然后呢，你浪费了很多时间，然后又下雨的情况下，还有停电的情况下，但是我们现在有了那个发电机了之后，就从来停电也从来没有停工。对的，不慢了，很快了。如果你看别人建房子，肯定是比我们这里慢。虽然是我们这里也是慢，但是已经很快了，这边每天都在坚持干嘛。没有那么每天都这样那样哦，这样那样，我今天休息哦，今天又这样，明天又这样，不会的。来了几个月了，我有好几个月了，我几个月我都没有回去了，没回四川了。我来这边时间久了，我爸爸他们的时间要慢一点，然后我老公也是，没有我这么久。有4个月了吗？盖这个房子，没有吧？没有哦。我们过来这边从那个时候开始，哪里有差不多呀？没有吧？你
你想孩子嘛，肯定想呀。哪个妈妈不想自己的孩子啊？想的。对，6个房间。盖这个房子是没有3个月的，但是我来这边的话差不多啊，因为我来这边，然后没有盖房之前就来了嘛。但是大姐们都知道，那时候拆房子的时候，我老公他回四川了1次了，我都没回去。一个问时间。我在联系有些事情要处理嘛。对呀，有些事情要处理嘛，因为他问面积有多大，面积的话是140，这些面积的话他不懂140。我不懂的，我不懂这些的。面积的话是140来个平方，总面积是140来平方。有一点点毛毛雨，有一点点。树的话已经凿好了。那边墙角树为什么有几个洞呢？灌木的，以前外面柱子灌木的，灌木换有扭动啊，木方插在里面。让他们2个老的好好休息一下吧，不然今天还好下雨，就让他们休息，不然的话，到时候他们又不休息。家厨房怎么不理我了啊？我没今一个这个弹幕太快了，我刚拿到手机，可能阿珍刚才拿到手机没回复到哥姐们，不好意思啊。该休息休息嘛，这个活说实话，自己的活也不是说一定就是很急的，该让他们身体注意休息还是休息是吧？要搞点好吃的给他们吃。来，一个房间的话是12个平方左右，12个平方左右，因为它这进深的话是只有11米，宽度13.5米，高了，到时候房间不可能要这么高，吊顶梁把它吊下来，不要这么高，吊个3米，可能到时候房间的话应该在3米高就够了。啥时候封顶？封顶的话，等着联系木工师傅，联系好了就可以了。不是说多不了多少费用，你这样多点，那里多一点的话，那个房子的话，就像你去买个本来打预算买个2万2个 W 车，到时候就预算这样多一点，那多一点，可以买个劳斯莱斯了。做饭挺辛苦的。当时的话就是规划这个房子的话是住120个平方的，120平方，然后后来的话现在是已经加到140个平方了。加门厅的话，差不多160了。啊？什么？多少？这边的还是我们那边的？我们那边的过来给我手机，然后给他。我现在没有这么多啊。200米吗？那个有。那现在画多少？门厅有，这里还没开始砌的，这里钢筋在这里，跟你们可以看见，钢筋在这里还没开始砌的，很大了。然后这里填下去这些去的这些鹅卵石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他们的房子在这里啊，他们就是他亲家母啊，就是他哥，然后亲家还有他爸妈，还就是他还有个亲家还有个姐姐，他们就住这里，就这么个房子。他们就是我看今年还是去年去的吧，用那个木头很快的，2、3天木头他从下面的房子搬上来，搬这里就砌好了。这位置开小卖部，他们说本来是打算这里开，还有这里开小卖部是最好的。这里有块地，以前就是，我们不是堆了很多土在这里嘛，然后他把它填平了一点点，然后这里的话开个小卖部是最好的，都从这里过。这块地是那边亲戚的，也是亲戚的。这块地好是吧？马路边，正好在马路边，只是面积有点小。亲家没在家，我就不去看了。这个地好像听说好像说加在这下面，好像要3个 W 还是多少？加在这下面还有一点，你只有去填，这里全部填下去，填到这里，加上这一点点，2个还是3个？听他们说2、3个了，就到那个树那个位置，你这些话你只有自己到泥土去把它填起来。看丸子嘛，丸子的话只能从这里，从下面最下面的那里没有树的地方去钻过去，它不是很大。我帮忙填，他们都说不填了。本来后来拉了很多，拉了可能有几十车到河边去到的，这些地方都没到。如果这些地方到的话，可能已经填出去也要宽一点了。葛根树多啊，这边什么不多，葛根多。干亲家他叔叔的，你把它填平啊，自己慢慢填平。以前话
也是这样的，它填了之后，这里面已经很扎实了。而且以前我们的那些石头拿来倒在这里的话，这么重的车开在这里的话都没有问题。灰尘大呀，像这些车出去全部是灰尘，都是灰尘嘛。房子的话从这里看，这里能看到，这里可能有100多个平方吧。县城里面地太贵了，县城里面地。今天早上、昨晚上和早上一直下雨嘛，现在的话天气稍微好一点点，不知道天气也是特别污，不知道待会儿下不下雨下来。现在没有想过这些，要做门庭的，门庭要做。门庭的话是最后把砖砌好了之后，我们就开始做门庭。那雨的话，虽然雨季过了，它还是要下雨的，雨还是要下。你不下，它只能说不会像以前一样天天下雨啊，下很久，下得很大。早上和晚上10来度，这个那边的地就不知道了，没去了解过。这里面进去还几十公里路，还有30公里还是40公里路可以进去，里面还有好几个村，很多个村。最里面的话是电都没有的，这路通进去。8家村的搬走怎么搬啊？搬不走的，搬走的话哪里搬出去？没有个10-20个，他怎么搬啊？你买个地建个房是吧？出去还要生活，怎么办啊？那里面没电没网啊，是的，望远哥。这个村里面的话，现在的话只能说，网络不好嘛，然后就自来水没通，路坏，其他还能接受吧，就是去县城里面远了一点。空气好啊，空气好。他们像这个村里面，你就搬出去，他们就是。吃的这方面，他要考虑有地啊，要自己住，有网就行。下雨了，不是说不住，住的话，他们今天早上雨停了一下，他们就住了，然后叫他们不要住。从后面看一下嘛。现在不是没种，去年的话哥姐们可以看见，去年的话是种了很多菜的，今年的话是因为丈母娘也在家里面每天要做饭，她没时间出去啊，都在忙着，没时间出去。有时间出去的话，肯定要种的。早点吃嘛，早点吃了之后，到时候看下午出去买点菜，没有问题的。它水的话已经隔断在里面了，这些浸不下去了，做的可以了，完全是没有任何问题。然后这些以前的话，我们这些地方以前踩着人就踩下去了，现在的话这里面的话已经差不多干了。要看房子修到什么程度的话，只能去上面看。这下面的话看不到，下面的话，它因为现在每个房间隔断了之后很难看到了，只有从上面去看，很好了，完全是没有任何问题了。哎呀，有点滑。今天停工休息一下。现在后山房间基本上那里还有堵墙，已经是基本上大概能看出来，这边也是一样的。爬个山爬得好累啊，没有气，下雨了嘛，下雨就没气。你直接一口气，我从这下面一口气这样爬上来的。6个卧室1个厕所，然后后来我又买了一个加2个支架的，拿过来全部没看见了。那去哪里了？中午吃肉，鱼浆。你到处放是不是？我哪里到处放啊？我没放。今天没干活，我总是觉得爸爸不舒服。老公，带爸爸去医院看一下吧。爸爸的眼睛啊，看着都难受。这段时间爸爸都憔悴了很多。对，去江城看嘛。去的话要去国内才行，这边不行。他现在去不了。我叫他。爸爸的护照还没拿到。他现在出不去，我那边签证现在还放在那边没拿回来。可能还有一段时间才能去。我今天跟他联系，叫他带下来吧。小唐。拿什么？拿护照是吗？护照是带下来，我拿去签。护照是要带下来才行，拿的话很远的。